早在2001到02年那段啊，我们邯郸市所有的鱼店没有不卖的一样商品，就是安阳食啊。这个用过的啊，应该都能体会到，或者是见过他们表演啊，简直神了。那么这么些年啊，这个安阳食可能也是不出了。不出了以后啊，当年我和我朋友一起去安阳啊，各大鱼店去拜访啊，去要求人家给我配食，但是呢，我感觉配的都不强啊，因为都是皮毛。然后呢，我自己回家调整啊，也能配出来，但是，可能是它里边这个米很有猫腻啊，这个咱做不了。但是整体的这个状态和玩法原理啊，我还是懂的。下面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啊，正好今天在这钓鱼，咱们一块儿尝尝试啊，不敢保证能钓着，因为我们这资源差劲，大家可以拿回去自己按照这个方子做啊，做完以后。去当地的这个水库试一试，啊，我感觉可以，啊，下边我把这个制作方法给大家简单的说一下。我去安阳这个渔具店啊，安阳渔具店很有特色啊，一个个跟粮站似的啊，就是零几年的时候，这个安阳的钓友可以评论区说一下啊，看我说的对不对啊，跟粮站一样，里边有城级饲料，雏级饲料，小米、颗粒粉啊，这个开口料。然后商品很少啊，全是这些东西，他们都在玩这些，因为我认为这就是属于一种干散食啊。咱们就开始配一下啊，我找不着雏鸡饲料啊，就是小鸡的幼鸡的饲料，我们就拿麝香底沃代替啊，大概1/3啊，今天咱少配点，够用就行啊。回头有材料全了，大家可以去正儿八经配一下。然后这个商品饵啊，无所谓，商品饵就是说雪花粉类的商品饵就行，这个。稍微有点差点啊，雪花粉类的沙米尔，咱们用几碗池鱼代替啊，也是1/3啊。这个颗粒粉啊，我也没有，咱们一样啊，原理弄明白就行。用这个啊，这个黄面咱们代替，也是1/3。哎呀，1/3、1/3、1/3啊，然后再就是。小米儿啊，它的小米儿很厉害啊，可以这样说，用过的都知道啊。咱们把袋儿放上啊，加2袋小米儿。这是钓鱼王的麝香米啊。好了啊，咱们就这么些，哦，袋子一会儿我带走啊。把它搅拌均匀，咱们拿2个盆折一下就行啊，会折一折。好嘞，水啊，如果掌握不好的话啊，我建议一点点加啊，一点点加。它要求跟那个爆炸钩有点接近啊，属于特别干散，就是捏在钩上以后，它特别费劲啊，不是那么轻松就能捏上啊，干巴巴的那种感觉。哎，就是这么硬啊。硬到什么份儿上？怎么样？往盆边一敲，啊，它都不带散的，就这么硬。但是呢，它可以融化、融散啊。下去以后啊，它因为没吸饱水，下去以后，这个水啊，就逐渐把它泡散了啊，泡散了，然后米会留下啊，就跟那个爆炸钩一样，哗就堆成堆了，看见没有？啊，已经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我都不动它啊。很快底下堆成一堆，啊，靠着有鱼。然后鱼过来吸的时候，顺道就把钩子吸到嘴里去了，有点类似于小爆炸。现在就剩这么一点了，慢慢啊，一会儿它就全散没了啊。它的这个钓组啊，可以看一下啊，它的钓组啊。就是一个短子线啊，大力马的短子线，而且是齐钩的啊，齐钩的。这个时候我们上饵的时候啊，先攥一个球啊，把它这个绳肯定是干啊，要使劲攥，使劲攥它打不散，到底下才会融散。然后把这个钩拉到里头，很干很硬。
这是一个啊，我们来做一个。玩这玩意儿有点费手啊。这就是做好的效果啊，你就可以尽情的抛投了。好了，我们捏的跟枣差不多大啊，往里抛就行了。走，打远了，然后我们抓紧时间往回拖，找着我们刚才定的那个点啊。好嘞，露出两三目就行。好了，打里头了啊，咱们静等着上鱼就行啊。按说应该是多抛几根啊，有俩人钓一个窝是最好的，咱们试试吧，好吧。今天啊，选这个位置不一定对啊，这个进来一趟我一个人端这么多东西不容易啊，还有拍摄设备，然后这个下次有机会我去对面的看看去啊，反正都得徒步啊，不会很轻松的，我们就坐等上鱼吧啊。我给大家分享钓技饵料，大家也给老孙点支持啊，长按红心三秒，一圈三连啊，给老孙支持一下，老孙将来会分享更多的啊钓具钓法饵料知识啊，谢谢啊。当年啊，他在反正我们本地那是一个神话啊，平时这个坑能出到八条十条，这已经算是年度的坑冠了啊，但是他们一来至少三十条啊，然后那时候都是天津大发，咔一开盖哐哐哐哐就开始卖食儿，哎呀，那就跟现在的这个小黄面一样，你说哪个鱼店不卖？当年就是那种情形啊，太厉害了。我也是一直在琢磨啊，我这个人就好琢磨，最后琢磨来琢磨去，可能他这个米特别厉害啊，但是这个米现在别说米了，安阳石都见不着了啊，只能说我们自己配配啊，山寨一下啊，大家有什么好的方法啊，或者是提供一些知道这些米什么回事这个。也可以给我私信一下啊，现在所说的什么这个陆华呀什么华呀，他们之前的祖宗就是安阳人，我们管他叫守海，这叫活动漂座啊，现在叫华漂了。嗯，安阳是祖宗。为什么这么说啊，就我跟安阳打交道，包括一些厂家，光这种滑动漂座安阳自发研制的，加上市面上所有的不下十种啊，有的直接就扣线式的，我现在还有啊，直接就不用说这个漂摘了它，连座都摘掉，啊，很厉害，很厉害。六哥，你还能找着这个地方来？嗨，不是。来来来，喝。应该能找着。先喝点水，先喝水。啊。热嘞。现在用啥钓的？安阳石。我操！现在还能找着安阳石的？自己做的，人家早不卖了。是。啊。瞎做来吧，反正有点这个意思就行。人家安阳石好用的嘞。啊、哦，现在老好多人都找不到了，好多年不出了，我也不知道咋回事。是吧？嗯，到时候给你弄点啊。嗯，咋卖的？我不是自己配吧？瞎怼吧。不对，多少年头了吧？得有十几年了吧？十几年没有了。嗯，那伙子也见不着了。这不，我现在是一钩安阳石，一钩玉米。我太热了，我也懒得抛了。这不等了有俩仨小时了，也没见一口。哎，别想了，这不是去年这不俩人就弄了，现在分家了，捞了捞，垫了垫。你说这是合伙的俩人？头吧，别想了，一天我估计够呛有一口，没货了里边的。你这都拉了电了？头吧。哎，我说了，不该这么大水面，不该没口的。是，收哥回家吧，不行，这个因为电的电，捞一捞，俩人就闹分家了，你想了吧？哦。要不然就是说做生意不能合伙，啊，是吧？那我坚持坚持，坚持坚持。坚持坚持钓穿桥都行，你看，不行，穿桥都不行。哦，穿桥都不少。
老哥一说这里边鱼都给弄走了啊，这大夏天的我心里拔凉拔凉的。哎呀，本来想做个测试是吧，上两条鱼让大家看看，结果哼，打龟了今天啊。这个饵料给大家分享就在这儿啊，大家可以去自己做做实验啊，家里边剩的那些那个商品饵你可以往那边怼怼啊，但是我建议啊还是用那种沉底料那种克里斯料啊，像那个黄面并不是太好啊，刚才要甩掉两根感觉也不是说特别舒服的啊，就像我说那个配方啊，你就按着配就行了。还有一个啊，以后老铁们啊别催啊，我这个实际上我是喜欢玩水库的，但是呢我们周边水库就这德行啊，基本上钓不着啥鱼啊，还是先玩玩黑坑过渡过渡啊，等季节到了啊，资源好了咱们再继续玩水库啊，这时候不用大家说好吧。那么今天视频咱们就拍到这儿了啊，谢谢大家观看啊，喜欢钓鱼的记得关注老孙，拜拜。